头，好几位儿童掉到湖里，害怕尖叫。另一边还有小孩被压在充气城堡下面，大人赶紧抬城堡抢救。10几名儿童本来在充气城堡里玩耍，突来的一阵大风吹垮充气城堡，孩子们惊慌失措。他就卷起来了，接着都挂多远嘛，太麻烦了，挂多远接着就摔下去了。多高的地方？他说4、5米，俺孙女子说的，还有的还高，说的还有的6、7米。这起意外造成8名儿童受伤，还好有惊无险。而广西去年也发生类似意外，大风吹翻气垫蹦床，有个3岁小女孩逃避不及，被摔到30多公尺之外，不幸死亡。没有固定的，现在就绑那个鼓风机的充气就好了。警方调查后发现，很多儿童玩的充气游乐设施并未妥善固定，容易被大风吹垮，酿成无法挽回的悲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